因为它才丰富得起来，所以这是可能一个探索的途径。他作为我的博士生导师和作为我的艺术创作指导的一个非常重要的老师，那么他是一个在我心中，在我所能体验到的，他是一个心胸开阔的，而且学识渊博、心胸豁达的这样的一个人。他从来不把他自己个人对艺术的一种认识和见解，强加在一个学生的学习的这个过程中。吴冠中先生曾在文章中幽默地写道，袁运福有一个强劲的胃，当时又善于消化。袁先生说，以后他仍然主要在中国水墨和色彩如何融合，产生一种新的色彩效果上进行研究和创作。他希望更多的人能够去关注色彩，关注生活。就从红打中见青绿，差不多有这么个感觉。袁先生是我认识的艺术家中极少，真正把艺术当作生命一样。就是要明白，就是我们绘画的目的是什么？不是为了我舒服才画画，是用自己的投入才能找到你认为最美的，也是最需要记录下来的那些场景。我觉得这一点很重要。生活中并不缺少美，只是缺少发现美的眼睛。袁运福先生正是用他善于捕捉美丽的眼睛，用他对生活细腻而敏锐的感悟，创作出了一件又一件震撼人心的作品，用他的神思妙笔向人们传递着生活的灵动之美，也诉说着他对艺术、对人生的无限热情与憧憬。2007年第六届文学艺术联合会授予袁运福造型艺术终身成就奖。自20世纪80年代以来，袁运福提出了公共艺术和大美术家艺术观，广泛吸收外来艺术和中国民族民间传统艺术，并不断推陈出新，显示出中国气派和中国精神。